没有喊我。在吗？是喂。下班。真是。日版怎么发？没有开玩笑，我们那个是晚的呀。你看这。老头乐。拿这个来。梦在梦的笼中梦，鸡屁股鸡屁股。没事儿，吃点屁股。中秋节快乐！谢谢你们呐，姐妹们哈！中秋节快乐！大家们，谢谢啦！啊，总有姐妹说你啊，为什么中文好？中文好，你看电视剧都看中文的。昨天晚上做的东西，今天用上了。做完手工，和桃花宝宝聊聊天。卸妆啦！晾的呢，卸的真干净啊！这又拿出来什么小宝贝？丝梨汁。哎呀！别忘关注我，姐妹。